工具的层次决定竞争的成败。我们工具呢，一定要随着时代而精进，了解自我的工具也是一样。行为基因检测需要最精密的工具。行为基因检测的内容包括性格气质行为基因、人格修养行为基因、生涯规划行为基因，更包括教育部所规定的学群项目，让你正确的选择科系，以及个人基因资料库，让你完全了解自我。每项行为基因都有时间，这些时间的指标有财务管理时间、事业管理时间、感情管理时间、公民管理时间、体质灾难环境的管理时间，因为它跟个人基因有密切的关系。推广行为基因检测20年来，荣获教育部社教奖、包括90年教育部个人社教奖、92年教育部团体社教奖，配合台中市政府多元智能教育的推广，荣获96年台中市政府多元智能教育顾问。我们希望以最精密的行为基因检测，帮助自己全方位了解自我，提升生涯格局。